喝杯好奶茶很难吗？要有优质的生牛乳，搭配甄选好茶，还要有清新的水果香气。喝杯好奶茶其实很简单，榛果粒的牛乳茶，吸得到的惬意滋味。喝杯好奶茶就是这么简单，伯爵红茶蜜瓜乌龙双口味同步上市。西西的奶茶真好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榛果粒品牌代言人罗云熙。年末已至，用牛乳茶开启新一年的惬意吧。现在上天猫榛果粒旗舰店，搜索榛果粒牛乳茶即可抢先品尝新品哦。榛奶香醇，好茶悠扬，吸得到的惬意好滋味。喝杯好奶茶其实很简单。